强风特报的部分就要提醒大家了，这波东北季风受到它的影响呢，其实沿海地区都是有吹起了强风。那来看到橙色灯号的部分，其实就包含了桃园、苗栗、台中、彰化、云林、嘉义县、台东，还有离岛的澎湖跟连江，现在都是亮起了橙色灯号，也就是说有机会出现9级的强阵风。那么黄色灯号的部分呢，包含了基隆、台北、新北，还有新竹县市、台南、高雄、屏东、花莲、宜兰跟金门。那么这几个县市今天也都是会出现6级以上的强阵风，所以就要提醒大家，今天出门上班上课一定要特别的注意了。好。